浴佛节是哪个民族的节日？浴佛节又称为佛诞节、佛诞日，是我国藏族和傣族的节日。我国藏族人民非常重视浴佛节，他们将这一天称为四月法会，还会举办诵经、跳法王舞，以及到各个佛殿拜佛等活动。除此之外，还有泼水的习俗，但仅在年轻的小和尚之间进行，活动也会持续好几天。傣族人过浴佛节时，无论男女老少，这天清晨都要到各个佛寺中敬佛、斋僧，举行送旧迎新的仪式，行浴佛礼，给佛像洒清水洗尘，而后便开始互相泼水，并进行放高声、赛龙舟、赶摆等活动。